机，还没买的姐妹赶紧来我这里捡漏。有一个玩具厂家要转行做美妆嘛，然后他们家还剩下了2箱泡泡机，在仓库里着急清仓呢，剩的也不多了，总共还剩40来个吧。价格你们自己去看吧，绝对惊讶到你。就这个看中的呀，赶紧来捡漏，就这玩意儿吧，绝对是节假日跨年必备的。就这氛围感，一下子就给拿捏了，正好好朋友一起拍个照，录个视频，别提多开心了，那简直就是美翻了，老有氛围感了。这个看着的呀，我也不多说了，反正价格都摆在这里了，就40来个，清完就没有了。